大家早，今天的星期里面黄瓜甜的少了一个南瓜舌头，那西瓜的部分呢最近又找不到瓜了，那苦瓜呢倒是生长得很好，那小黄瓜呢也开始有点停滞，感觉上这个整个生长的状况呢跟气候好像有很大的关系，啊，台湾最近的高温的状况造成很多的植物生长上产生很大的一个变异，那或许以前适合的地方呢现在可能就渐渐的变成不适合了，啊，这边可以看到我的小黄瓜呢，最近有在开花了，倒是苦瓜呢长得还算不错，继续的努力的生长，这是比较让人欣慰，但是也牵扯到这个真的是一个气候的变迁的影响。好了，我们今天的这个南瓜的追踪跟抱蛋母鸡啊生产的一个状况都做了一些完整的记录。好了，就到这边了，拜拜。